丹纳斯台风现在已经增强为中度台风了，现在气象署有最新的消息，从每秒33公尺增强到每秒35公尺，但是目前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150公里。而它现在依旧直接要影响我们，气象署持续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，提醒大家，今天一直到明天白天是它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，尤其是今天一整天到明天上午，提醒大家要特别的留意。这个台风的环境，从早上看到现在，我们知道最近这段时间，也就从昨天到今天，它缓慢移动过程中，它环境适合它发展，所以它今天早上就增强为中度台风了。未来在移动的环境中，还是可以稍微让它维持这样强度，或是再强一些些。所以我们预估它在影响通过台湾海峡的时候，将会是这样的强度，或再强一些些中度台风影响。而我们预估现在台风已经来到澎湖南西方在180公里的海面上，依旧是从我们的台湾海峡，然后很贴近我们西边的沿海的海岸，直接北上。所以从今天下午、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它所走的路径非常贴齐我们西部沿海的陆地啊。当然，台风它可能会有它的移动，并不是一条线，所以它稍微有一些向东偏移，就可能会更接近我们的陆地。这部分在我们的预估中都有预估到，所以提醒大家随时留意我们最新的预报。而目前我们所发布的陆上警报区域，我们换个云图的颜色比较看得到，陆上警报区域就是台湾本岛地区以及澎湖，海上警报区依旧是巴士海峡、台湾海峡、台湾北部海面、东沙岛海面，另外加入了东北部的海面。提醒大家，海面上的风力已经明显增大，台湾附近各海面的风浪已经增到3到4米的浪高，尤其是在台风中心会经过的地方，会有7米以上的浪高。我们特别也要提醒大家，从现在到晚上这段时间，中南部的沿海和澎湖沿海会有6米以上浪高出现，这部分提醒要多留意。而至于在风的方面，台风中心，这是我们未来时间的风力的预报趋势啊。台风中心，我们看这个暗红色的，这是平均风9到10级风，然后阵风11到12级风，它随着台风中心向北移动。而在台湾附近的海面，随着它向北移动，其实台湾附近各海面的风力都增大。黄色的区域是平均风6到7，最大阵风8到9。好，到这样子的情况下，一直到明天晚上、明天早上到明天白天的时候，到明天白天这段时间，它依旧是会让我们的风力这么的强劲。那当然，它在通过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，再通过到台湾海峡北部，强度减弱以后，这样子的强风区会逐渐的减少。可它离开以后，在我们附近依旧有平均风6到7级，阵风8到9级的强阵风。而我们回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，它的强风会直接影响到澎湖以及我们西南部的沿海，所以我们先提醒大家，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段时间，澎湖它可能会有14到15级的强阵风，而西南部沿海会有12到13级的强阵风。这样强阵风是很容易致灾的，提醒大家多留意。那么目前我们所发布的路上的灯号，提醒大家，今天一直到明天这段时间，台湾周遭以及澎湖、金门、马祖大部分都是黄色的灯号。另外，从彰化一直到高雄会是橙色灯号，橙色灯号就是平均风9级，阵风11级。另外，尤其特别注意，从我们昨天到今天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澎湖，已经是红色灯号提醒，它平均风可能到达12级以上，阵风14级以上，就像刚刚我们图卡所显示的。而在天气方面，台风中心它的环流一波波移进，在红色雷达回波移到的地方，它可能就有每小时40-50毫米的降雨。同样的，红色雷达回波回到的地方，或是暖色雷达回波移到的地方，它除了瞬间的强降雨以外，还会有闪电、雷击、强阵风。从清晨到目前为止，我们看看今天的累积降雨量。今天累积降雨量在澎湖以及台东已经将近都是大豪雨的等级，而另外所下的雨，像我们早上说，还逐渐的向北扩展，所以像花莲也有出现大雨等级。而随着雷达回波逐渐的在向北移动，我们预估在今天晚上到明天，首先在花莲、宜兰的雨还是会持续下，宜兰的雨会增多。而今天晚上到明天这段时间，中南部的雨
会越来越大。台风移动到台湾海峡以后，连苗栗以南的雨也会增大。明天白天以后，如果台风它移动到台湾海峡北部，甚至再往北部海面移动，它强度逐渐减弱的时候，可以看到花东的雨渐渐的减少，和中南部还是有雨，中南部的山区依旧注意会有明显的降雨。另外一个就是西北部的地区也会有明显的雨势。当然，这个雨要等到明天晚上以后，如果台风顺利的离开，甚至它是减弱，这个雨稍微会缓和下来。但是缓和下来，西半部地区依旧有比较明显的雨势。我们持续发布豪雨特报，提醒大家，今天在恒春会有大豪雨或是超大豪雨等级出现的雨。另外，台东以及屏东地区，还有高雄山区，它会有豪雨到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出现。再来则是往北花莲南投的山区、云林以南的地区，它还有绿岛兰屿可能会出现大雨或是局部性的豪雨，而至于宜兰和澎湖则是局部性的大雨。那我们刚刚一直强调，今天晚上以后西北部的雨也会增大，所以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这段时间，从苗栗到彰化也可能会有大雨到豪雨以上的等级降雨。另外，新竹以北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当然，大雨特报、豪雨特报，或是我们发布的灯号，会随着台风的移动状况，我们去调整。也要提醒大家，台风正在影响我们。我们从早上到现在都告诉大家，台风的环流本身的环流结构算是完整，尤其是台风它的东侧的对流云系旺盛，还有东侧的强风区比较广，而它在北上很贴近我们西部沿海北上的过程中，它这强的风和雨都会影响我们，从今天会一直影响到明天的白天以后，所以它减弱，影响才会比较缓和。也提醒大家，当然这路径如果再贴近陆地一点，也是不排除可能登陆，而不管它是否会登陆，台风整个完整的环流，不论是强风豪雨，正开始要影响我们，提醒大家从事任何的活动都要特别的小心。以上是今天这一节的台风预报说明。很多木头都被冲刷下来了。雨水夹带泥沙，不断冲刷路面，倾泻而下，水流超大，不时还会将木头、石块冲刷下来。这里就是兰屿环岛公路，路面积水造成土石流的情况，不少超大木头横倒在马路上，还有沙石淹没路面，现场一片土黄，民众只能拿起铲子挖出空隙，让水流通过。再来到兰屿渔人部落，同样被大雨袭击，积水就像小河，路面上还有不少石块，就连野营部落、狼岛五孔洞都出现排水沟宣泄不及，大面积积水。这回台风大雨侵袭，全台各地都受到不小影响，提醒观众务必做好防台措施，避免外出。东森新闻地方中心兰屿报道。整片铁皮被吹飞，货车横躺路中间。1986年韦恩台风是台湾史上第一个从中部浊水溪登陆的台风，在台湾带来严重灾情，就怕这一次丹纳斯路径会让历史重演。台风已经来到澎湖的南西方大约220公里的海面上，预估未来会向北北东的方向移动。它在今天晚上11点左右，就是深夜时间，它的中心非常靠近澎湖。预估它北上的路径是以在通过澎湖附近，然后很贴近我们西部沿海北上的路径。环流小但威力不弱，属于小钢炮型系统。如果丹纳斯中心真的穿越澎湖嘉义之间，也就是所谓的黑水沟，将成为历史罕见案例。本来从台南以北登陆的这个台风就已经是非常少见的一个情形哦。过去的案例看起来并不多哦，大概就4、5个。回顾过去，包括1998年尼寇尔、1990年玛丽安和1986年登陆浊水溪口的韦恩台风和最近一次的纳克利，20多年来只有4个台风从台南以北登陆，因此这一次西部地区更不能掉以轻心。这种路径走的台风的话，因为它的风雨都是从海上进来，就是从南边西南边的海面这样直接被带上来，所以西半部地区其实都是要特别注意，因为它会没有这个中央山脉的屏障。也有气象专家分析，丹纳斯台风有类似气象学上的爆发性气旋，也叫炸弹低压，也就是短时间生成，短短48小时就升级成中台。要是预测路径不变，丹纳斯将一路贴边北上，西半部各县市全都要做好防台准备。东选收中心综合报道。